喂，大家好，今天来介绍这个吧，就是这个版本的毒瘤阵容啊。这个版本其实，跟上个版本其实差不多，就是一个，令人比较玩不下去的一个版本。这个版本就是我去外服建的一个号，就是干净的，就是我30场就大师，我这个平均排名是1.78，然后这个前吃鸡率是60%，然后前失率是96.3%。唯一一场没有吃到分的是在黄金玩的什么蒙牛斗法。我想说那时候看到有人在推荐，我就去玩了几把，玩了两三把吧。反正就一把没吃分，然后一把老三，一把老二，好像在黄金还白金的时候，有点忘记了。就是这个东西上限有点低啊，然后强度确实比较一般，强度还是在火人身上，就是你全部都删的时候，还是得上去找火人。那正常来说，我火人都找到了，那我已经吃了，那我前面那个蒙牛的意义在哪？所以我想想这个阵容还是比较不合理。这个也是为什么有些阵容就是大家觉得可以玩，然后我就觉得说就是比较不能玩。我对可以玩的阵容要求比较严格啊，因为确实在大师场或宗师，甚至宗师场，就是你只要玩是个阵容，你就容易有分啊。因为正常我对阵容的标准比较严格啊，就是我正常玩到大师宗师，我这个平均 average 是1点多，我才能接受它是一个比较强的阵容。对，那你平均2点多我也能接受，我就觉得它是一个可以玩的阵容。但是你如果在宗师、大师平均就已经3点多、4点多，那我肯定是不太能接受它是可以玩的阵容。对，然后最后玩到快要宗师吧，然后反正大概打了40场，然后这个平均排名1.9，老五了2把，而且这些局我都是边看那个沙雕动画边玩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小企鹅标起来，然后我看一下，然后决定什么时就2之1看一下，决定什么时候要启动，然后启动抽完牌就开始挂机。其实整场来说也没有很认真玩，但是这个版本就长这样，就你只要比较就操作是正常一点，就会长这样。你只要一直玩这个一定能王者，王者可能都太低了，这个没有1000分你还找我？我讲真的，就99%我就只玩街头恶魔，我这后面只玩街头恶魔，然后玩了一把重枪，玩了一把金牛，玩了三把四把的斗士95，然后没玩姿势，就是反正还有一两把的 AMP 啊，就是那个超频，就是基本99%都是玩这个街头恶魔。这部 B patch 能玩我吃，真的是能玩我吃，这太离谱了。那这个大概可以介绍一下大概怎么玩。就前期你要怎么判断？一开始你在上完街，如果你一开始就有街头，就是街头恶魔，你可以看一下格子。如果有些格子就是那个红，就是大家都分得很远，就是很难激活，很难激活，在前期就会比较难赢。如果你不是很高的质量的话，那这种情况你就可以先不 F，你就吃利息，就留街头牌，然后吃利息，然后想着等一下要怎么办，就等5等再发力。那你一开始如果接头格是比较集中、比较好激活，然后你质量也还行，你就可以进行升级，进行一个连胜过渡。那如果格子很远，就是质量不高，你就别 F 了，你等3阶段5人口再发力。5人口你就比较好操作那些格子，然后这些配件大家都可以看嘛，比较常用的配件我就放在这，大家可以自己看。铁男是比较厉害的，牛肉也不错，那 KDA 本家。剩下的就是一堆配基班的卡，比较一般的，小法还挺强的。那连败或节奏差或者3之2有一些特定的海克斯，对你就可以考虑3之5去7等肉牌。那如果有7KDA 就上7KDA，那如果没有7KDA 就随便先拼一下，然后5KDA 过渡，然后先第一个金克斯跟4只狗。但这种玩法比较容易死。我基本上是比较特定海克斯或者是连败装备比较像那个金克斯4只狗，我才会这样玩，我很少这样玩。正常就上8启动，看情况启动，4-2或4-1启动。有些局就是海克斯给钱可以野怪关启动，反正你就抽牌，就 KDA 都留下来，然后外援8等的外援
就是从左排到右是优先级。就西格斯这个炸弹人是最弱的，然后螃蟹是第一优先的外援。如果你是优势局的话，这扣不扣？如果你是比较平局或劣势局，它是战力当下最强。但是我一般都上螃蟹啊，因为螃蟹的上限比较高。那扎克也是有上限，但是扎克当下太弱了。对，然后再就是虫子、铁男、古拉格斯这3个其实差不多，但4块如果2星的话，还是虫子厉害一点。然后这个吉格斯、巴登是没什么用的。然后这些卡你可以留一张防月光，这个安妮跟这个优咪可以抓2啊，就抓一回合，4-1启动嘛。那你可以抓先这2张卡先抓着，然后上面这2张卡抓1张，留一张防那个月光。彩色月光的话可以转 AMP。这我 AMP 会玩的情况就是2之1豹女2星有装备连胜过度，第二个就是留一张，然后4-2进那个彩色月光我会玩。其他基本上我不玩。然后九忍大臣这边比较特别的可以讲一下，就是我一般是上科布科加螃蟹，这是我最喜欢上的组合。比较常见的可能是科布科加炸弹人，或者是螃蟹加那个虫子，这2个都可以。然后但是如果你科布科已经2了，然后螃蟹也有装备，那我会愿意上螃蟹加科布科，我就不要那个赛博老大跟战地了，因为这2张卡单卡强度就是科布科的问题是吉格斯太弱，然后从这个螃蟹的问题是虫子跟科布科比是有点差的，所以我们就不要那些羁绊，我们就把羁绊拆开就行了。反正赛博老大对科布科现在也不是那么重要，战地对这个螃蟹来说是有点重要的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就牺牲一点。但是因为科布科的强度是够弥补这个20% 左右的伤害的。当然你如果科布科还没2星，或者是螃蟹还没2星，你也可以上原本的那个炸弹人加科布科，或者是虫子加螃蟹都可以。但是最后大神我是喜欢这样上的。对，然后巴等优势局就是螃蟹为第一选择，因为螃蟹可以发育打钱。对，然后如果是已经要嗝屁了，或者是就是你想要保守一点，你就上科布科，科布科是当下最强战力。然后这装备的一些逻辑啊，就是左边是我觉得算是比较好的装，有掉下来有可以带的卡，我基本上马上就会合左边的。然后中间是我为了过度连胜我才合，右边是比较差的，我是没办法，就是没办法了，或者是我这边不合要输了会断连胜我才合。中间是一个过渡还行，我就能接受，右边就相对来说我比较不会合。这个前排功能装就只为连胜我才合，后排功能装考虑过渡还行就合了。原理我觉得是因为这样的啊，因为 S4 跟原先的赛季不同，海克斯很容易超过3个，有时候还会害入变成1+1就会导致说有些是功能性的，譬如说减治疗，然后或者是减抗，然后或者又常常会出珠光莲花这种东西，你直接合减那些功能装就会导致你选择会很受限。在4-2的海克斯结束之前，我基本不会优先考虑功能装。对，然后这些功能装的携带者优先级是螃蟹大于萨米拉大于金克斯，这原理是因为金克斯的攻速太慢， 0.7 触发电刀的效益太低。对，但是前面这2个5费卡还没来之前，一般还是给他带着，然后5费卡来了之后就可以拆下来，都可以给螃蟹是第一选择。然后蓝 buff 螃蟹，蓝 buff 金克斯好的。对，然后萨米拉可以带剩下4个，在1星的时候还不是主 C， 先带功能装打酱油，到时候再帮他找装备。然后这个一个装备逻辑啊，就是比较常见的装备逻辑，头盔跟青龙刀火人啊，要出哪一个？这个第一个要出青龙刀的原因是这样的，第一个消耗大剑嘛，因为如果你还没有来萨米拉跟螃蟹之前，然后前面没有用金克斯过渡，先和法装的那个解拉过渡，就花女过渡的时候，你就是会先考虑法装嘛。那法装大剑比较好消耗的就青龙刀跟巨杀，
其他不好消耗，所以我们第一个考虑是消耗大件。第二个是有 AS 加成，就是有攻速加成的时候会先考虑青龙刀，就是14.3有这个新植入会加攻速，然后海克斯大棒、大剑一流、打气，然后还有一些装备破防、巨杀红都会加攻速，这些攻速越高，青龙刀的效率越高。那我们就可以考虑一下青龙刀跟这个头盔的效益，因为它基础效果是每3秒，头盔是每3秒给10魔力嘛，龙刀是就是相对来说就是有3秒可以攻击回蓝嘛。那我们把那个式子列出来，其实就是3乘以 AS 乘上5就是龙刀额外回复蓝量嘛，5嘛，对，然后要等于头盔的回复嘛。但这样算出来 AS 等于 0.66 的时候，龙刀就会获胜。这与大家的那个想法不一样，因为也不是想法，就是大家的经验不一样。正常来说，大家的经验就是到0.85、0.9的时候，这个青龙刀才会明显的比头盔强。但是这是为什么？这是因为我们还有很多没考虑到的。第一个是龙刀的属性对法系来说比较差，二来是这个游戏所有的棋子是有施法时间的，所以施法时间是无法累积龙刀，但是可以获得头盔的魔力嘛。那这个火人尤其是特别严重，大家有玩的都知道，他后摇施法时间特别长，这是他的后摇帧数啊，就120帧是1秒，我们开120帧去看了，对吧？那它就是152秒，就是 1.26 秒左右吧，或 1.27 秒左右，就是他施法到释放结束大概有那么久，特别久，那肯定就不能这样算了，因为你要把那个施法时间考虑进来嘛，对吧？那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下修正，就原本的式子，我们可以把那个 AS 修正成 AS Plum 就是修正的。那这个修正的原理是7除以 AS 就是70魔力嘛，火人是70魔力，它除以 AS 每 A 一下是回10嘛，那就7除以 AS， 然后修正过后的是7除以 AS 要加 1.27 秒，就是它的后摇时间嘛。那你原本的 AS 乘上这个修正值，就是它的那个就是它的 AS Plum 嘛，就是它的攻速修正。那这样修正完之后，这个攻速 0.76 的时候，龙刀会超越头盔，但是这样子还不太对，这样已经修正的差不多了，因为火人的 AS 就是 0.75 嘛，其实现在已经有苗头，就是火人大部分情况裸体的话是那个头盔比较厉害。那我们还要再修正街头恶魔跟龙刀跟头盔的属性差别，反正我已经把它修正好了。修正完之后，就是当这个攻速到达 0.81 的时候，龙刀会比较强。对啊，那其实我们修正后可以感受一下，就是你有巨杀的时候，因为 0.82 其实就差不多是 0.75 乘 1.1 啊，当然有点差，我就是说大概，所以巨杀的时候大概就是边界值，就是你可以出头盔，也可以出青龙刀，都这两个强度差不多。那如果有破防者，就是这个挺近，那因为它破防者攻速比较多嘛，所以就会对青龙刀是比较优势的，这算起来就是这样。所以如果你是青龙刀破防法爆，这个是最强组合。头盔的话，头盔死帽巨杀这种是另外一种组合，都可以。但这个强度来说应该是差不多的，对，应该是差不多。如果没有额外的海克斯的话，因为有些海克斯会提供攻速嘛，这些攻速就比较明显了，就是大棒一流、大剑一流的时候就比较明显。对，就这样。然后这版就这样吧，这版实在太，就是乐子比较少，希望大家喜欢吧，谢谢大家。